拔不完的草。开心农场第1年没有很开心哦。早上6点就来除草了，因为天气实在太热了。目前用的工具是这种轻的小锄头，这个比较薄，比较轻，这样很容易除草哦。还有除完草以后，用这个耙子，要不要把草收集起来？早上6点到现在，大概1个半小时，我除了这些哦，原本都长得好高哦。金针我弄出来育苗，想种成花海就是得数量多。今天除了这一些哦，慢慢再整理。这个不到1个礼拜，草又长出来了哦。这边的紫色芦笋有长高一点了。